11款特色菜品教程，快来看看吧。先抱着耳机，喂上。卖点。紫菜、姜、桃、然、居然有热麦耳机搭配海味食材煎爆，使两种食材的味道相互渗透，鲜上加鲜。味道的升级依靠食材的搭配，这也是新重庆菜的一大亮点。原料：鲜鲍一只，八头，土公鸡，30克，普洱40克。调料：盐、胡椒粉各2克，泡椒、泡姜、郫县豆瓣酱。料酒：红椒末各10克，大蒜4克，菜籽油、熟猪油、色拉油各20克，鸡精、味精各3克，清汤260克，薄荷叶5克。制作：一、鸡洗净斩块，二、改块，鲍鱼带壳焯水洗净。二、进锅入色拉油，油温五成热时入鸡块，煸炒至水气干，注入清汤100克中，火烧10分钟。三、另洗净锅，入菜籽油和熟猪油，油温五成热时下入郫县豆瓣酱、泡椒、红椒味、大蒜、泡姜炒香，入料酒，清汤160克熬出味，捞出料渣即成汤料。四、鸡、鲜鲍与汤料入高压锅中，二、放上面，加入盐、味精、胡椒粉、鸡精调味，加盖上火压7分钟，以高压锅气阀出气为准。五、冷却出锅装盘，摆放薄荷叶即成。关键：一、选肉质较肥的宰公鸡为最佳，育儿在去皮后不能搁置太久，以免色泽受影响。二、炒料时控制好火力、时间，以出色、出味、出香，不焦不微度。三、要在压制鸡前将调料投放准。四、煸鸡一定要煸盖水汽，鸡才能出香。泡椒童子鱼。卖点：白鲢鱼仔是酒店定向养殖的品种，肉质较市场所售更为细嫩，入味好，加之本地人喜爱的泡椒味，接受度高，自然热卖。原料：鲜白鲢鱼仔10条，鱼大小有差异，可酌情增减，共500克，魔芋200克。调料：酸菜、泡椒各50克，泡姜、郫县豆瓣酱各30克，糍粑海椒20克，甜花椒10克，清水600克，熟猪油150克，薄荷叶3克。制作：一、魔芋改刀为四乘0.8厘米的条，焯水，酸菜切2粗丝，泡椒、泡姜剁细，鱼剖腹群内脏洗净。二、进锅入下熟猪油，烧至五成热，放入泡椒、泡姜、郫县豆瓣、糍粑海椒炒至油色变红，下甜花椒、酸菜中火微炒，加入清水烧开，下魔芋、白鲢鱼仔煮至入味，约10分钟，起锅装盘点缀薄荷叶即成。捞菜排骨。
卖点。此菜灵感来源于捞菜。捞菜是农家自制的一种类似于泡菜的开胃菜，例如白菜、萝卜等菜品用加入盐、白糖的热水泡至几小时，捞起切成颗粒，再加入小米椒、蒜蓉，大火炒制，调味即成捞菜。此菜鲜香滑嫩，酸辣爽口，可做开胃小菜等，深受广大消费者的好评。